定陵是我国第一个有计划的主动发掘的帝王陵墓，曾在国内外引起了巨大的轰动。可因为当年的考古技术比较落后，文物保护意识也不足，最终导致定陵成为了中国考古史上的一场悲剧。当时许多专家记者都纷纷赶来，想要睹定陵地宫的真貌，但出于种种原因，只有新颖制片厂获准拍摄，其他无关人员一律不得进入现场。之后，定陵的整个发掘过程被制作成了纪录片《地下宫殿》。由于该片画质较差，所以用软件对其进行了 4K 修复，效果呢虽然不是很理想，但画质还是有肉眼可见的提升。这次发掘的主角其实一开始不是定陵，而是永乐皇帝的长陵，因为长陵是规模最大的一座明代皇陵，墓中的珍宝文物不计其数，有很大的考古价值。更重要的是，里面很可能会有失传的全本永乐大典。这是中国的第一本百科全书，共有2万多卷，3亿多字，涵盖了经史子集、天文地理等各方面的内容，其中还不乏大量的绝版古籍。隋明史专家吴晗和文豪郭沫若非常希望找到这本书，以解自己在学术文化上的困惑。于是在1955年10月，吴郭2人和其他4名学者联名请示，提议发掘永乐皇帝的长陵。不过因为长陵的规模实在太大，发掘委员会折腾了几个星期也没能找到地宫的入口，所以他们决定先拿面积较小的定陵练手，以积累经验。定陵是万历皇帝和2个皇后合葬的陵寝，修了整整6年，耗费800万两白银，相当于大明王朝2年的赋税收入。然而关于这项建筑的任何资料却丝毫没有流传下来，这就给今天的发掘工作造成了极大的困难。经过数次勘探，考古队于1956年的春天，在定陵塌陷的旧墙下意外发现了一块石砖，上面刻着隧道门3个字。经过吴晗等人的判断，认定这就是墓道的入口。随后工人顺着这里往下一直挖了3个月，果然发现了一块指路石，上面清楚地刻着此时至金刚墙前皮16丈，深3丈5尺，也就是在往前挖16丈，深3丈5尺的地方就是防护地宫的金刚墙，而只要找到金刚墙就等于找到了地宫。发掘委员会兴奋之余，还给每个挖土的民工奖励了一条毛巾和一块肥皂。看到这里，很多人都会有个疑惑，定陵的发掘怎么就像打游戏过副本任务一样，处处都有 NPC 的指引和说明，这其中是不是有诈呢？实际上，万历皇帝驾崩后，陵墓并没有完全封死，因为当时皇后还没驾崩，所以陵墓里会留下准确的坐标位置，以方便他死后与皇帝合葬。之后按照石碑的坐标位置，大家果然挖到了金刚墙。为了防止墓中有机关暗器，工人把楼梯搭到金刚墙中间，把墙砖一块一块的慢慢抽出来，然后再用红笔标注登记。庆幸的是，在拆除过程中，大家并没有遇到传说中的毒箭飞镖，只有一股发霉的阴间味不断的窜出来。出于谨慎，大家还是等洞里的怪味散发了1天，才陆续从金刚墙翻到地宫里。随着煤油灯昏暗的光线，2扇巨大的石门出现在了人们眼前。这座石门由整块的汉白玉雕刻而成，高3.3米，宽1.7米，历经300多年人经营私语，洁白如雪。但任凭大伙怎么用力，这2扇石门都推不开。这时专家用电筒往门缝里照了照，发现门后被一块自来石顶住了。它和农村的顶门棍是一个道理，只是墓中的底部多了一个卡槽，石条插在里面就可以死死地封住大石门。之后经过一番查阅，专家在一本皇宫秘籍中发现了一种叫做拐钉钥匙的开启工具。受此启发，考古人员先是用根铁丝伸进去，套住自来石的腰部，使力往外拉，接着再把木板从门缝里伸进去，把自来石往后推直。最后众人用力一推，10几吨重的大门轰然而开。进入地宫后，可以看到石门上方有个重达500斤的青铜管扇，主要作用是固定石门，相当于门轴。这是地宫的前殿，四周的墙壁全是用特制的大砖砌成的，地上有一层腐朽的黄松木板，上面有运送棺木时车轮碾压的痕迹。过了前殿的石门后就是中殿，这里摆放的3个宝座都是用汉白玉制作的，上面刻着9条不同形状的龙。
中间是万历皇帝的，左右两边是孝端皇后和孝敬皇后的。每个宝座前都摆放着一个青花云龙大瓷缸，俗称长明灯。传说它是用人鱼炼制的油膏蜡烛，燃烧上千年也不会熄灭。但定陵的龙缸里全是香油，且因为年代久远，已经凝固起来。跨过中殿往前走，就是地宫的核心部分，称之为后殿。中间的宝床上并排放着3口朱漆棺椁，是用松木和楠木制作的。中间这口是万历皇帝的，左边是孝端皇后的，右边这口是孝敬皇后的。由于它是后期迁葬过来的，所以棺椁早已腐烂散架。宝床周围这些腐烂了的木箱，里面都装着当年随葬的东西。从烂木箱里露出来的金盆、汤壶、金爵和一些锡做的名器，看来他们是至死也不肯放弃这种奢侈豪华的宫廷生活的。这是孝端皇后的凤冠，总重2.1公斤，上面镶嵌着95块红色和蓝色的宝石，以及3426颗珍珠。但上面的饰物早已零落四散，看起来就是一堆破铜烂铁。如今我们只有通过专家的复制品，才能目睹到这顶凤冠当年的光彩。3口棺椁的周围还放着许多玉石和旗幡，以及青花梅瓶。这是一种风水瓶，象征着4方清平和4平8稳。这里堆放着许多殉葬的人俑和马俑，也就是木人木马。在此之前，许多皇帝驾崩后都会选一些宫女嫔妃跟着殉葬，也幻想他们到阴间继续为自己服务。像永乐皇帝就有30多人跟着殉葬，但明英宗朱祁镇觉得这种风俗十分残忍，便留下遗旨禁止活人殉葬。所以万历皇帝就木头制作了很多人偶手办以代替活人，不过这些手办看起来工艺水平并不高。现在考古人员打开了万历皇帝和孝端皇后的棺椁。万历皇帝的尸体早已腐烂，但通过残留的骨骼可以看到，明朝皇帝并不是平躺在棺木里，而是手扶面颊，身体侧卧，双腿微曲，呈北斗七星式葬法。2口棺材的尸体上下都铺了许多织锦缎被和其他衣裳褥垫。虽然已经过去了300多年，但它们依然是金光闪闪，完好如新。然而让人痛心的是，由于地宫被仓促打开，这些精美的丝织品一下子就失去了原有的真空环境，开始迅速碳化，甚至瞬间氧化成了灰烬。至于剩下的丝织品，也因为涂抹了软化剂，导致几个月后全部碎裂。最终这些价值连城的丝织品全部都毁于一旦，成了一堆破衣烂布。接着在郭沫若等专家的指导下，考古人员徒手把棺木里的随葬品一件一件的仔细取出来。这也是用玉石、金子和宝石做成的各种装饰品。这个圆形的东西是一面铜镜，这是一件玉珏，是用来祭祀的酒杯。这是用一整块白玉制作的碗，碗盖是用金子做的。这是传说中的明3彩香炉和瓷壶菇，和唐3彩一样属于祭祀用品，但明3彩产量极少，在此之前仅有文字记载，还没有人真正的见过它。这个青花瓷碗薄得像玻璃一样，可见明朝瓷器的制作水平有多高。这是一件用金子制作的金冠，从上到下一共用了518根金丝，且每根金丝的直径只有 0.2毫米，可谓是细如发丝。皇冠上2条栩栩如生的金龙，是先单独制作好龙头、龙身、龙爪后，再进行整体的焊接。让人拍案叫绝的是，金龙身上还焊接了8400片龙鳞，接头痕迹小到连肉眼都无法辨别。在那个没有机器的年代，很难想象古人是怎么用手工制作出了这样的稀世之宝。这里陈列的东西仅仅是发掘出来的文物中的一小部分，这些东西在当年都是很珍贵的，却被这3具尸体长期霸占着。然而也正因此，为我们保存了这些很有研究价值的文物。这恐怕是皇帝陛下生前所没有想到的事。这些文物
不但提供了许多可靠的历史研究资料，而且还显示出我国的劳动人民从来就具有极高的创造才能和惊人的智慧。这座在几百年前建造起来的宏伟的地下宫殿，从此不再属于这3具高贵的尸体了。不久的将来，它要全部变成一座陈列这里出土文物的博物馆，供国内外广大观众的参观游览。由于当时的考古技术比较落后，保护意识也不足，所以丁玲挖掘出来的很多奇珍异宝都遭到了无法修复的毁坏。3口金丝楠木棺材更是因为领导要检查卫生，被直接丢到了山沟里，后来被农民捡去当烧火柴。包括万历和2位皇后的尸骨也被一把大火烧成了飞烟灰末。由于丁玲发掘带来的惨痛教训，自此国家再不允许主动发掘帝王陵墓，除非是陵墓受损的情况下，才能进行抢救性质的发掘。后来郭沫若还想挖武则天的乾陵和秦始皇陵，但周总理直接甩了一句话给他，说但凡帝王陵墓10年之内不准动，因为当考古技术不成熟的时候，留在那里就是最好的保护。